老虎猪八戒。武汉 ESTAR Pro 在季后赛 BO7 的第五局拿到了马超阿古朵，要知道常规赛他们的马超阵容是0-5，是没有赢过的，但是又有听说过他们的训练赛马超乱杀。哎，我跟你讲，是这么一回事啊。什么？在一个阵容一直输的时候啊，就会发现这个阵容它的问题在哪里。嗯，发现这个阵容的问题在哪，就能解决。对，解决了之后，将会是一个全新的、非常猛的体系。我有点玄学论了。当一个阵容他连续输了5把之后，还会再输吗？我感觉他再怎么也会赢一把。这就是学我的玄学论。这个、好，那究竟这一局比赛是武汉 ESTAR Pro 在这关键的一场赛点局打破本赛季马超胜利的零胜率，还是重庆狼队搏一搏，搏成功，搏到下一局？让我们进入比赛，把时间交给现场。三位，还有5秒到达战场，请做好准备。三位，全军出击。三位，战绿中长，雄浑荣耀，破灭邪神，雄浑荣耀，破灭邪神，雄浑荣耀，破灭邪神。来看一下开局，我是解说瓶子。我是武汉 ESTAR Pro 橘子。我是重庆狼队 Hurt。 好，中路的一波抢线，项羽。再看一下野区啊，先进去了，老开局，猪八戒直接放线进野区，然后翻翻的伤直接过来了，吹走，伤害似乎有点不够。翻翻一直在被打血，对，翻翻一直在被紫阳 A 啊。阿古朵拿完红 buff 过来，马超也过来了，野区进不去了，没有反成功，阿古朵已经2级了。这就是张良的好处啊，这一波野区进不去之后，猪八戒现在彻底沦为脆皮猪，就第一波没有进去抢到2级，这一波没拿到优势很伤啊。中路核心，哎，被冻到了，有机会，二技能，哎，再回来，再勾一下，终于一把火吹三个人回去。不过后面有个张良，完了，看来这波没来，一枪两枪，老虎拿收下两个，主要老虎这波没了，野区要被禁了，而且张良呀，这样的话，有一个这波张良。这就是一个前期我必须得打优势的阵容，在前期的时候失败了，我还有什么样的容错率？就只能靠萌芽了，只能靠萌芽了。但是萌芽这个英雄到后面也不厉害啊，就是他强就强在他的4级那一波嘛，中期的时候想继续进野区守野区，对，老虎这波已经被铲掉了，打了一波状态，但是好在 buff 保了下来，不过没什么血量。猪八戒来了，翻翻这波还要过去，张良很肉，闪现躲了一个洞，是的。这一波杀气没有拍到周瑜啊，周瑜有一个细节走位，往前面走了，又往后面闪。青龙最后交了闪，可是这个阵容如果被ESTAR进野区的话，就已经会很难受了。嗯，因为你是猪八戒加裴擒虎加上桑起的阵容，你被阿古朵进野区，你不能就是这样子劣势的，因为会很难打。其实大家都知道嘛，对阵容都有理解。像这五个英雄凑在一起，一旦拿到了逆风，好像并没有一个人能真正站出来。嗯，确实。就看能不能在真的大逆风到来之前抱团打一波，把局势给他稳住了。上路周瑜开始扑火，哇，压制四个金岩咪啊！青龙没闪的，要上吗？项羽升四级，但是项羽一直在，还好闪现好了。项羽这边是直接交出了闪现，而且状态也不是很好，不过还好有个桑起可以奶。这边猪八戒继续上来补波经验到四级，那现在主动权又全部都在ESTAR这边啊，我要压你塔。你就只能防守。哎，阿古朵在下路蹲，给一个大招没砸到了，雨季给一个大踢一下，有减速，回头一技能，看这个一技能加血，一技能中了。虽然阿古朵大招没砸到，但是减速太多了。对，刚刚控子哥说啥？萌芽。哎，等一下，这一波又打起来了，一把火吹上去，将小胖在原地给控死。野区沦陷了呀。对啊，现在萌芽被击杀一波之后，好像也经济。也站不出来了，嗯，很难站出来了。说实话，这样的话就已经要陷入死局了啊，感觉就这把对于狼队来说已经很难打了。就原本这套阵容出来了之后，我们说倒计时15分钟，但是没想到在3分钟的时候，武汉 ESTAR Pro 已经完全掌控了局势，快落后2000了。对，经济领先了1000多。解说实时预测，四位都看好了武汉 ESTAR Pro。其实。大家都能看到，每次打阿古朵马超的时候，打野一般都是小鸟啊、蓝呀、露娜三选一。对的，但是这一把他只能选个老虎。他选了猪八戒、桑起。说实话，有自己的那种，就是想用前期把你给干爆，但是容错率会很低。对，这波又来了，猪八戒跟上周瑜的火，对，控死弗莱直接被秒了。其实我觉得更多的是陷入了一个误区，就是被上一把的胜利所带来的一个思想上的误区。他的想法是猪八戒
加桑奇住在那边野区，但是他没有考虑过一旦那个野区反不下来怎么办。嗯，他没有把容错率考虑在里面，而且一手选了萌芽，没人能站出来了。萌芽我觉得是对的，萌芽加上他一楼选萌芽，选了萌芽之后加南就没问题、不然这个桑奇换成孙膑我都觉得能打，孙膑萌芽猪后期是绝对能打右边这个阵容的，但是现在这样一选，选了个桑奇，前期如果拿不到优势，就真的好像就完全就没有一个人可以站出来，就是说 OK， 这一把你们没事，我可以站出来，但是这一把现在没有翻盘点，没有翻盘点，对，暂时没有人可以站出来说这么一句话。哎，以前我痛子哥，以前痛子哥站出来说这句话，我痛子哥。以前我记得当时我打职业的时候就是，哎呀，逆风了。等我破晓。但是如果玩蒙亚的话，兄弟们别等我了，能干就赶紧干吧，就赶紧打。蒙亚这个英雄，说实话，确实后期伤害真的打不出来。他是一个中期英雄。哎，对，他中期平推型，而且得经济碾压对面才能打得很，就是很嚣张。对，而且老虎这个英雄的话，其实有很多误区，因为老虎他其实打比赛这个英雄并不强。在巅峰赛里面，他什么阵容都能玩，什么阵容都能打。但是在这个比赛里面，老虎打了多马烧加速鱼加虞姬，真的很难打。我看上去，我曾经也是老虎的玩家嘛。对，我看上这个阵容，我就觉得老虎这一把怎么玩？而且没有前排给他打，你知道吗？而且伊莎这边没有一个，基本上没有一个前排能给你打的，这就没有一个实质意义上的英雄本体来给你打。对我感觉他 A 一下都要。就是要被疯狂输出，就是你 A 一下我，你得过来 A 我啊。那我如果你这边要 A 我的话，那你这边被我反向，就是你得被我马超和那个虞姬追着打。所以这把很有可能小胖的场均输出非常低，对他基本上没有机会 A。A 的话就会被打。嗯，即便如此，他们还是要找机会、带着人过来进野区，不能放弃啊。萌芽，现在萌芽来正面，进不下来呀。ESTAR进到野区，阿古多给大招砸到了。两个老虎这边是没有惩戒，但是拿到了。这个场面啊，似曾相识啊，和上一把好像啊，一直在转蓝区，然后转红区，对，打状态转蓝区转红区，陷入了一个死局啊，跟上把有点。上一把也是我进来，虽然我没反掉，但是我骚扰了你，我打你的技能，打你的状态，打你的技能。我关键是记住了你 buff 的时间。对，其实对于强队来说，不管哪方拿的优势都是这个打法。对的。但是武汉伊斯塔把这个做得很好，做得基本上很好，他只要拿到优势不给你任何机会。再拿一条龙暴君刀手、哎、开了个连过来捏住了、这个团战直接秒掉项羽，要大人伊斯塔，猪八戒踩了虞姬踢一脚直接收掉了猪八戒，这样 fly 马超有点无敌，对，带走这波中路的一塔也没有办法再守了，中路的二塔可能也要被拔，被平推了。又回到刚刚那个问题了，这个阵容到了中期后期没有，就是你前面没有优势，你的打团不可能打得了。高地的话，二技能还有三秒复活，想要强推这波中路的高地，但是人已经复活了，还想打这波，跟了一团火，直接吹死了小胖，把小胖给秒掉。项羽出来，但是防御塔已经没了，一波破掉了中路的三座防御塔，上路的高地也守不住，只在7分38秒的时间，高地也推掉了。伊斯塔已经在处于狼队的水晶前面，他们想要打一波闪电战，创造本赛季的最短记录吗？弗莱猪八戒给了一个大招，高装将伊斯塔这个闪现，这波又一个捏到了蒙亚阵亡，马拉克的输出再来一枪，直接捅掉弗莱，弗莱阵亡了，时间要停止在8分钟以内，我的天，七分。